拿着布条，轻轻吸气，手臂往上举。吸到最饱时，把布条拉紧，慢慢弯腰，憋气五秒。吐气的时候，慢慢缩回来，慢慢放松，轻轻吐到底。动作可以重复5到10次。休息，再换边。轻轻吸气，吸到饱，慢慢弯腰，慢慢吐气，吐到最底。